止山猫进驻，就连国军官兵都在风雨中赶来支援。将近40人整队集合，强台康瑞来袭，新北乌来山区风雨明显增强，环山路连外通道路树倒了好几棵，区公所紧急派员清除，先抢通外侧单线车道，让双向车辆通行。不过同样状况在情人步道可就没那么好清。这个步道上面充满了这些树枝落叶，全部都是被这些强风豪雨给吹垮。而且呢，现在可以看到这边是有一个大树直接从这个山坡滑落，并且呢，旁边有不少的电线呢都是直接被压倒，电杆倾斜倒塌，夹杂各种枯枝落叶和大石块。这条路本来就窄，现在硬生生被中断，完全过不去，甚至造成500-600户无电可用。台电人员台风天加班上工，只不过风雨正强，抢修难度高，复电时间还无法评估。风是较不要紧，加有水，水就个要做街边的人就用个就又开弯呀就，一个人就做大水啦，就刷当乱把车开开，最一摆装乱，叫冲炸，时间嘛做。现在呢，风现在又突然变得非常的强大。那刚刚呢，我们摄影的安全帽也是直接被吹走，吹到这个河里面。我们也可以看到呢，现在这个溪水呢，它已经是有一点暴涨的情况了。目前乌来区已经发布土石流黄色警戒，特别是在后山、信贤里及福山里，上午就完成收容所开设，执行预防性撤离。今新闻综合报道。